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腐君猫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巴西同志电影《我亲爱的表哥》。表弟和姑妈一起长期居住在乡村别墅，整日沉默寡言，不爱社交，连房东太太都觉得他太孤单，向姑妈建议他应该找个小女朋友。姑妈尝试过让他出去和别人社交，但都没有成功。他是个虔诚的传教士，做礼拜时表弟会在一旁用电子琴演奏圣曲协助他。礼拜结束，花枝妹上前搭讪表弟，说姑妈让他可以教自己弹琴。听到姑妈向房东太太承诺下个月会把所有迟交的房租都给她，表弟当即决定给花痴妹安排几节课程。姑妈找表弟私聊，说昨天感受到神的召唤，有个任务，她的一个远方表哥回不了家，想过来住几天。表弟不知道自己有这么个表哥，但还是笑着同意了。姑妈安排表哥睡在她房间多余的那张床上，人明天就来，但自己这几天有事外出，还得麻烦他照顾。表弟欣然接受，只是好奇表哥为什么回不了家。得知他明天会从拘留所出来，他父亲不想让他回家。表弟有些担心自己的人身安全，姑妈坚持原谅比追究罪恶更重要，相信上帝和圣母玛利亚就住在这个家里，会给予家人保护和依赖。表弟目瞪口呆，无奈接受。晚上姑妈铺好床，向主祈祷，来这个房间祝福将要来到这里的那个孩子。突然发现地上有蟑螂，他一边咒骂一边凶残地打死了他。花痴妹来上电子琴课，对着表弟犯花痴，拿出自己带来的曲子，五音不全地演唱，故意坐上表弟的腿上下抖动，自信地夸赞自己唱得好。表弟一脸无奈，关灯睡觉时都没缓过来。第二天早上看到姑妈留下的字条，他买了些吃的，做了胡萝卜蛋糕在烤箱里，把自己房间锁起，钥匙在冰箱上的圣母像下，让表弟有急需的话就去那拿。表弟相当郁闷，很快表哥带着行李来了，一上来就紧紧抱住表弟，同样从来不知道自己还有个表弟，很感谢他让自己来这住，说这个拥抱是为了弥补两人这么多年没抱过。表弟带他进去看房子，表哥得知自己将和他睡在同一个房间，称赞那很棒，比之前待的地方好多了。问表弟知道自己之前在拘留所吗？表弟说知道。表哥睡在床上逗他，如果告诉自己这个家里有个浴缸都要亲他了。这确实有个浴缸，这让表哥很惊喜，想要立马洗个澡，好奇他也是从拘留所到这住的吗？表弟说不是，小时候就过来住了，父母去世是姑妈当时接济了自己。表哥听得有些伤感，自己母亲也去世了，他忘带洗发水香皂，表弟让他用自己的，在转身给他拿东西的间隙他脱了个精光。表弟赶忙出去，让他有需要可以叫自己，在沙发上听着从浴室传来的水声和歌声。表弟不由自主地看了看圣桌，洗完澡一起吃着姑妈留下的食物。表哥想待会儿帮忙洗碗，表弟觉得如果他愿意两人可以分工。听着音乐洗完碗，表哥躺在沙发上休息。花痴妹来上电子琴课，好奇的表哥是跟他一个姓吗？自己也想要这个姓。表弟尴尬地转移话题继续上课，花痴妹又坐上了他的腿。离开时表哥突然从沙发上惊醒，发誓自己是无辜的。表弟很抱歉把他吵醒，解释自己是在教人弹电子琴。表哥就说自己很喜欢音乐，可当被问会什么乐器，他笑得一脸尴尬。夜里外面下着雨，表弟睡不着偷看他，被发现又不承认。听到外面有奇怪的声音，表哥很害怕，表弟解释是邻居的声音，表哥就说很害怕鬼，建议表弟把床拼在一起拉着手睡觉。两人就这样睡到了天亮。隔天中午，高压锅里的饭还没熟，他邀请表弟一起打火牌。表弟好奇他是怎么进局子的，他解释自己为了保护朋友被人偷放毒品在口袋，为解释这件事在拘留所待了两周。他向表弟介绍自己和朋友们小时候发明的游戏，嘴对嘴传牌。聊着聊着，厨房里的高压锅炸了，晚上吃姑妈留在冰箱的胡萝卜蛋糕，表哥给他看自己画的漫画，偷亲了他一口，借口表兄弟之间亲吻很正常，让赶紧进屋弹琴给自己听。一曲结束，表哥夸他弹得很完美，好奇他只喜欢古典音乐吗？表弟无奈，他也喜欢听别的，只是不能听，因为姑妈不喜欢。很快他放起重金属摇滚，声音开得很大，两人玩得超嗨。凌晨表哥打整蛊电话给房东太太，诱导他呻吟着说干柴烈火。房东太太被吵醒，听说说了会有按摩师过来，刚说完就被挂了电话，叹了口气无奈地关灯睡觉。两人放起音乐继续嗨，喝得醉醺醺，表弟躺在沙发上休息，表哥给他讲黄色笑话，倒在他身上睡了过去。隔天醒来，沙发上只有表弟一个人，他起身给自己倒了杯牛奶，发现表哥一丝不挂地躺在卧室床上，立马喝了口牛奶去厕所冷静，却很快返回，看着他的身子喝完了剩下的。表哥醒来去屋外看书，吓唬他现在不觉得屁股坐着费劲，表弟赶忙让他别说这种话。
好奇他看的什么书，表哥逗他来追自己，边跑边告诉他这本书叫笨鸟，跑到野地里玩了会，被表弟怂恿把衣服都脱了，表弟趁机偷衣服跑路，表哥被逼裸奔回家，决定要去扒拉他的裤衩，然后表弟早已脱光藏在衣柜里，根本不需要他动手，气氛暧昧，两人开始热吻。刚才烈火之际，花痴妹提早来上课了，吓得他俩赶忙分开，表弟捂着勾勾躲在窗帘后，提醒妹子找了三个半小时，晚点再来，好不容易才把人哄走，两人继续火热的鼓掌，还洗了鸳鸯浴。晚上表弟给花痴妹上电子琴课，被偷袭摸勾勾，吓得不轻，下课后发现表哥在画画，却遮着不给看，睡前去关大门，回来时表哥已经睡着，翻看乐谱，看了表哥给自己画的画像，他心里一甜，脱光衣服上了表哥的床。夜里姑妈回来，表哥迷糊地亲了口他，紧紧搂住姑妈，在圣母像下拿到房间钥匙，回房前打开了表弟的房间门，看着两人亲密地睡在一张床上，姑妈不禁感叹，多幸福的兄弟情啊。早上表哥醒来亲了口表弟，准备鼓掌时听到窗外有响动，一起在院子里吃早餐，姑妈说自己昨晚回家很高兴看到他俩深情地抱在一起睡，表哥解释昨晚看了部恐怖片，表弟胆子小，姑妈表示理解，说表弟怕鬼，小时候就跟自己一起睡，听说高压锅弄炸了，姑妈很无奈，表哥很感谢他如此周到地接纳自己，希望在这帮忙分担些费用，姑妈坚持他只是客人，住不了多久，不用操心这些，但还是很感谢他。表弟把表哥带去邻居眼镜叔家，为他介绍一份每天下午遛狗的工作，眼镜叔提醒表哥，狗狗是自己生命的全部，丢了或撞了会手撕了他的蛋蛋。这个下午两人一起遛狗，玩得很是惬意，表哥问表弟想养条狗吗，表弟心不在焉，陷入了不可描述的内心世界。两周后两人和姑妈一起打牌，一起在沙发上看电视，姑妈很疼爱他俩。晚上两人在浴室听到姑妈打电话求房东延期收房租，表哥问表弟原因，表弟很无奈，去年姑妈被搞没了退休金，表哥往姑妈房门下塞了个信封，写明会帮忙付房租，看着里面的钱，姑妈感动到落泪，当面去谢他。表哥很暖心，说自己在拉眼镜叔遛狗挣钱，还有两邻居也想找自己。安慰完姑妈回到房间，他扮起兔子先生逗表弟，告诉表弟一个好消息，自己好像可以在这住久一些，和他这只小兔子在树干上多跳一会儿。突然花痴妹出现在窗口，提前一个月讨要糖果，两人惊得目瞪狗呆，表哥更是接近崩溃。在帮姑妈做园艺时，两人偷偷接吻，被花痴妹在远处偷窥到，继续跟踪两人到瀑布附近的野地，看着两人激情热吻，他激动不已，咒骂了一番，忍不住尖叫，表弟还以为是乌鸦。表哥突然觉得姑妈太孤单，想为她和眼镜叔牵红线，花痴妹远远地看着他俩青春的肉体，希望也能带上自己，回家郁闷地剪开了他俩的照片。眼镜叔被表哥邀请来姑妈家一起打牌，和姑妈搭档玩得很开心，建议现在放起音乐，自个回家取瓶红酒来喝。在兄弟俩的说服下，姑妈决定拿出自己存在储藏间的几瓶酒，看着喝得醉醺醺的姑妈和眼镜叔开心地跳舞，表弟向表哥表白说爱他，永远不想他离开。表哥逗他要把自己藏在他床下面吗，表弟回答就藏在那里，两人深情对视，眉目传情。隔天姑妈对镜涂口红，被表哥撞见，很是害羞，表哥主动帮他涂，故意夸眼镜叔是个好人，姑妈羞涩的让他别说了。花痴妹在家想到了新的计划，晚上做礼拜，房东太太眼尖，发现姑妈的头发打理得不错，姑妈笑着解释是大侄子帮忙弄的，大家羡慕不已。花痴妹过来故意问房东太太几点了，房东太太惊讶发现手机不见了，坚持是被人偷了。花痴妹站起来说知道他的手机在哪，肯定藏在表哥的东西里，还揭穿表哥有前科，表弟赶忙让他别乱说。花痴妹没理，说在网上搜索一下他的名字就知道，自己还发现了其他事情，房东太太插话想要回手机，花痴妹立马给大家带路，冲到兄弟俩房间，从表哥的背包里翻出了那个手机，表哥否认说是他趁着上厕所的间隙放的，花痴妹怂恿大家表哥就是小偷，表哥坚持自己不是小偷，表弟借来那部手机解释小偷很可能试着去解锁手机，然后就会留下小偷的照片，果不其然花痴妹留下了照片，被揭穿后他气愤说出自己看到表兄弟俩发生了性关系在瀑布那里，问表哥要否认吗，表哥红了眼眶反问他这一切都是因为他不想要你吗，花痴妹咄咄逼人问俩人是要否认吗，邻居阿姨们当场议论纷纷，表哥哭着向表弟和姑妈道歉，承诺自己会离开，
表弟不舍，姑妈发话了，就身后那只长舌妇去下地狱，说自己一直都知道，自从看到他俩睡在一起，但是这不是自己的事儿，而且他们在一起那么有爱，如果他们爱对方，他们就是在上帝的怀中。兄弟俩感动不已，房东太太很不爽，要他们三今天就搬出自己的房子。姑妈很乐意，吐槽这房子让人压抑，表弟也赞成，表哥补刀，连拘留所都比这里好。眼见叔提议，自己家倒是非常大，房东太太泄愤地骂了他们一顿，还嫌弃姑妈的头发。眼见叔却说自己很喜欢，兄弟俩总算松了一口气。姑妈叫住正要离开的花痴妹，开导她，自己过去也像她一样，不要期待长大就能挣脱束缚。表弟劝她去鼓掌，自己不适合他，喜欢的是表哥。表哥补充，不要借此去报复任何人。姑妈邀请他一起来杯啤酒，花痴妹尖叫地跑走。三人搬进了眼镜叔家，眼镜叔很欢迎他们，说这房子现在就是他们的了。表弟感叹，从没想过姑妈会接受自己是同志的事实。姑妈说是他太傻，很感谢眼镜叔不是恐同者。眼镜叔笑道，自己的狗狗只喜欢骑在公狗身上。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腐剧猫的观众大佬们可以订阅一下腐剧猫，开启小铃铛接收更新通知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，爱你们哟。